再教一下千珏的思路，可以。好，就这一场，好吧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阵容啊，下路火龙配布龙，战斗力一般般，但是有个布龙。中路龙王打小炮，没有机会抓死，没有任何的机会抓。上路卡牌打凯南还是有点机会落后的话，也去打末日一 v 一优势。上路应该有限，中路没有限，中下应该都没有限。那我们这把去只能最好吃上河蟹了。咱们打末日一 v 一是随便打的，如果千珏遇到三路没线，那就真的挺难打的。三路没线谁打也都是坐牢，就一定要有条路有线。你吃河蟹一定要跟着有线的那一边吃的，不然对面如果会玩一点的话，你吃河蟹如果都没线，你肯定要你要死。你如果是下去，人家锤石一来，小炮一来，你就嘎了。卡牌还是拿到线权了，抓人没什么地方好抓，抓人都不好抓。那这种局我们就安稳稳刷个七组野怪再说，先刷七组野怪，再找机会。留个手面给河蟹了，好，或者抓上，能走，抓对面抓不到，不用管，去了也没用，我们也没法反打啊，没法反打。锤石已经去河蟹了，兄弟们，他不让我吃，看着锤石已经 miss 了。对面好像不想让我吃啊，末日再改。哎，河蟹的位置不错，兄弟们，这个河蟹位置好。快走，这是真的是运气。如果河蟹在小龙以下，那这波完全吃不了。他刚好这波刷，刚好河蟹这波往我们脸上走了，不然吃不到的。把所有人也清了吧，反正已经刷了，运气好。他再往上面一点，我们就不吃不了了，根本过不去。这波运气好，这运气问题。干脆不回了算了，打到1300再回吧。打到1300再回吧。刷了这个再去吃一只草丛，末日也是从下往上刷的，因为他是狼开嘛，我们刷第二轮是比他快的，因为我们没有回家，他应该是回过家了，然后从蛤蟆山然后刷上来，我看能不能趁他来上野区之前把 F6 的印记控掉。好，已经来了，他也没回，你看他也没回。如果说他回，你看他的时间就不来不及了。他也没回家。不要 A 他，卡他视野。我觉得能打呀，对面都没买过装备，我们中上两个都买了装备的。哇，但是对面凯南到6了，先拉开，先打末日，nice。 这波拉扯很关键啊，就是凯南6级有大，我们一定不要上去吃伤害，注意自己站位，他一定是要过来开大的，我们就要想到这个点，让他先空个大再说。行，现在凯南没大了，
结果上来看还行吧，结果看还行，我觉得这波还是可以不回。凯南这里我相信他没有放眼的，等个卡牌过来把他杀了吧。这个有点太明显了，不能这样弄牌的。A Q， 看见没？很轻松，因为他这波没闪现，卡牌是控制很稳定，你想抓他太简单了。1100块，其实应该买水银鞋啊，这一把水银鞋会好一点。末日六级抓了波象。这没办法，我们抓上下路就要被抓，锤石没闪。对面应该在打小龙了，应该是在打小龙。中路没蓝呢，哦，小派在打，三个人打，来不及。先发育，急不 了。他们下路双闪，都双闪，两个人都没有闪，漂亮。哎，我的印记怎么？印记还在啊，我还想着茉莉有没有可能拿完小龙去上半区不刷呢。举反了，这就是不看信号。下个印记应该是河蟹了，末日肯定要清个 F6 的，刷河蟹下河蟹。我们吃完这个回家买海妖。河蟹刷有点早了，但我觉得直接去末日应该在上半区刷野怪的。你看一看是不是是上半区刷野怪的，他的路线我们是猜对了，所以这波直接去吃他，肯定他回家也来不及，所以说我们直接来。第四层拿到就很关键，下路还有机会，锤石有点装。我要吃印记。哦，上头了，太想吃印记了。不过这锤石打的确实好，兄弟，这一勾我是真没想到，这一勾真没想到，妈的，打的不错。本来这波死不了的，我这大招一直留着的，这一勾是完全没有想到，完全没想到 Q 的这么好，不然把他杀了再开个大招，其实这波没什么太大问题，没什么太大问题。他临时这个 QQ 的太好了。这里有个针眼，布隆得去排眼啊，兄弟，不要在线上了。他不会排眼，小炮，对面视野做的比我们下路好太多了。我们辅助是不会做眼，他只会在线上挂机，两边的辅助差距还是不小，真不小。很明显看得出来，就看这一波就知道布隆不会玩，
他出门是在线上挂机的，三个眼一个眼不会放。但你看对面锤石出门第一件事先去做视野，帮不了下，帮不了下，这个下路只能让他俩自己玩，还是差距蛮大的。我们还是要打打中上野，再这么打打下半局这把要输。换标吧。好，刷 F6 和石头人。两边都买了个三速鞋。交不交易？回吧，上半区没有东西了，在这里也是浪费时间。这把第二件感觉可以买支配默认的，好像。我还是先买收集者吧，让自己伤害高一些。漂亮，这卡莎发育有点好，对面这个阵容我们还没真没那么好操作，锤石加末日，然后加小炮卡莎，控制很足，然后伤害也很足，这把比较看我们的输出位置。就比较看我们的输出位置，哎，刚怎么有个人影啊？资源拿不了，这把拿不没办法的，完全没有办法的。我不敢 Q 过去，因为我怕对面在蹲啊。锤石交闪了，印记不好拿，凯南我觉得会守，凯南 没有上线的，这波不要去拿这个石头人印记，会死。你看凯南还没有上线，他在干嘛呢？大概率就在这等我们过去的。去，千万不要去。这把游戏没有那么好翻。先开个抽号，兄弟们。国服任意大区任意分段啊，打两个小时。好吧，少年是开了，抽号打两个小时。任意大区任意分段，好吧。兄弟们可以自己抽一抽号。哎呦，好像开不了他。小炮也在，小炮不在，这波我就干他了。
我们这么好开，直接往前顶卡莎位置，龙王这个大小心末日，我们这个血量，我们这个血量末日跳个大出来，压力还是蛮大的。卡牌怎么回两个呀？他应该要交 Q 技能吃蛤蟆，三二一出来。哎，怎么看他怎么看到我的？哦，他 还跳大了，很拽，还跳大了。小龙四十秒吃个这个就回。末日没大，末日没大，末日这波没大招。兄弟们，抽号在右下角啊，国服任意大区任意分段啊，兄弟们想要主播打号的可以自己抽一抽啊，什么分段都打啊。怎么这个时候给了个机会啊？这好尴尬。好拉扯，先拿小龙吧，让龙王去杀。水银鞋立大功了，讲真的。哇，差点被反杀了。可以，这把我觉得已经翻了，兄弟们，我们这把打得还不错啊，没有犯失误，该找的机会都找到了，所以现在这个局面我觉得已经很不错了。不要犯错，现在大龙马上刷新，犯错要掉大龙，看能不能抓个锤石，一个人过来做视野，他这边大龙是没有视野的，没来，三个人在下，那道红 buff 我们有说法。哦，有个针眼，跳弹 A 了，做传送门走。好，回家，回家把长剑卖了，先出智慧摸刃。先合个大装备出来。大龙的效率还可以啊，双射手，小炮一直在偷边线的发育啊，他拆塔拆的蛮多的。你看我们锤石，我们辅助是做不来眼，他不做，不做眼，兄弟们很被动啊。哎呦！先杀末日，还想预判我，等技能等技能，一个三环一滴血，漂亮，注意自己输出位置，奈舍大龙，完美完美。这锤石在这里 Q， 他是预判我 Q 过墙过来打伤害，我们如果交个 Q 就中，就被他 Q 到了。打团注意站位，先开龙，锤石没闪啊，这锤石玩得很自信。兄弟们，你们躲一下呀，哥哥们！大龙的大招搁那
有条轨迹，有条轨迹设在那里，他不知道，都不知道躲，卡牌也不躲，他也不躲，硬吃那个大招，那个伤害很高的，这能翻翻太牛逼了，所以说不要犯错，不犯错就能翻，思路清晰，这把就翻了呀。好吧，抽号还有四分钟啊，国服任意大区任意分段打号两个小时，好吧，兄弟们想要主播打号的可以自己抽一抽号。现在大招那个大龙的那个地上有一条轨迹的那个伤害巨高，你想干嘛？我四十的韧性，你伤害会够吗？啊，兄弟们，我44的韧性，我水银鞋加智慧魔刃，拿什么开我？我们要吃，我差100块钱，我想吃到这100。这个塔一起拆了吧，这么漏啊？对啊，很漏的，这波得走，管不了，不买阴险吧。我完全就现在不喜欢买阴险，我吸血装一般都是最后一件买，我现在完全就一直以来都是追求伤害了，而且我喜欢出暴击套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来自韩服千分千绝的小粗装。哪小子？无剑这个版本还又增强了啊，兄弟们，更得出了。无剑加了10%的暴击伤害。最后一件的话，你可以考虑买阴险啊。龙王应该死了。哇 ，A 不到最后一下，难受。手多长？现在是650啊，还差一层就是675了。看能不能蹲到一个人过来吃野怪，因为队友都还没出来，我们也不好去继续推荐。稍微等一下，跟我站撸啊！啊，炮哥，等的就是你。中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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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把外塔先拔一拔。先拉开。16层，现在675啊，675的攻击距离，嘎嘎爽。好，这把翻牌。